起为水火箭打气6下，然后退后1步，拿起地上的水火箭发射器，听我倒数3、2、1发射，然后一起按下开关，射出水火箭。现在请各位右脚踩住踏板。不好意思，一起看一下左边好吗？左边，对对对。跟着我一起来打气，1下、2下、3下、4下、5下、6下。现在请各位后退1步，拿起发射器。好，看一下左边，谢谢。倒数3、2、1，发射！我们以水火箭的发射象征这次连结。